见过吗？是不是第一感觉有点鸡肋？接下来我的这个操作，你们仔细看，基本上平时家里用抹布擦的地方，它都能擦，还没有洗抹布的烦恼，而且不掉毛不留水印，擦的比抹布还干净。它的托头是胶棉的，吸水性好，像我们家浴室的镜子，还有洗手台上面的积水，我都用它擦，擦完直接一洗，哪怕刚抹完的护手霜都没事儿，手都不带沾水的。用完折起来也才这么大，感觉家里的抹布都可以下岗了。我在车里也放了一个，哪里脏了，它随手就可以擦一擦，方便还利索，不脏手也不动手。Beneath the concrete, we can dance all night, break the concrete, fly